哦，好好粗哦。让我刚刚有那么粗。来，来和介绍一下哦。是刚刚葛兰先生都已经讲了哦，这个叫锁刀剪，非常传统的工具，200多年了。早期牧羊人都使用这个大剪刀在剪羊毛，现在会有电剪的发明，所以使用的频率就比较少了哦。还是一些国家，什么国家？刚刚我们葛兰先生又讲了。属于非常寒冷会下雪的国家，会继续使用这个大剪刀哦，因为用它来剪羊毛，会在羊妹妹的身上预留比较长的羊毛，让羊妹妹寒冷的气候当下没有，还有御寒的功能哦。缺点呢，就是大家看一下，这么大一只剪羊毛比较慢，一天大概只有200多。不过这个比较，是没有够，而且这个国外这个剪剪比较快，这个是你选了一个人一天真敢可以剪300多只羊。300多只哦。可是不要以为300多只是很多，因为在国。你写了国外，我们有人比赛。目前最厉害的牧羊人一天可以捡到800多头，这么多。可是一个人一天800多是太累了。太累了。所以我去台湾很开心。很幸福。我一个人一天你要捡几只？大家猜一下，捡几只？2只。2只有没有？非常的厉害哦！早上一场，下午一场。那就放不要碰 ，OK。他待会捡完就下班回家喝咖啡了，不然。不是我家。不是我家，要去。7-Eleven 真好。打广告了，没有开玩笑了。为什么800多头这么的不简单，我们看一下我们剪羊毛的姿势哦。葛兰先生190公分这么高，在剪羊毛的时候呈现完全弯腰的状态，双腿跟着羊妹妹的行动，双手快速将羊妹妹上羊毛剃掉，所以这工作需要非常好的技术，而且要很棒的体力，才有办法做一整天哦。那大家有发现吗？我们牧羊人从羊妹妹的哪里的羊毛开始剪起来呢？就刚刚剃出来这一撮哦，肚子的毛。为什么？羊妹妹经常放牧，累了直接趴在地上休息。所以肚子上面的羊毛附着脏东西相对会比较多，而且数量比较少。这个不是不要，先把它剪下来做分开哦。身上的羊毛呢，虽然外面灰灰脏脏的，但是剪下来里面雪白雪白的，非常漂亮哦，数量很多。所以在他们国外一定会非常漂亮的女性工作人员在帮我们做分类羊毛的工作。你看，像这样子厉害哦，2分半36刀剃完了，先给葛兰先生掌声鼓励一下。谢谢各位，谢谢杨国立哥，杨国立这个羊毛为什么呢？因为这里羊毛多给我。哦，一直剪哦。这个是重点来的，我们是为什么剪羊毛？因为羊毛可以做很多东西，所以我希望大家来今天来的知道羊毛可以做很多东西。还可以做什么东西？我们从小朋友问一下，好不好？开放小朋友回答了，给我三个答案。羊毛可以做什么东西来？不要害羞。这个羊毛可以做什么？你想一想。这个很羊毛可以做很多东西。羊毛被一个了，羊毛棉被一个，还没有别的。羊毛衣两个了，还没有别的。羊毛衣服可以做。有特殊一点的答案有吗？是。帅哥什么？是 ，OK。绵羊油非常好哦，三个人没关系。叔叔给你们提示一下，天气冷，说脖子围的是什么？围巾。羊毛围巾哦，那头上戴的嘞？帽子。帽子对不对？来金融场一定要吃什么？羊肉炉。非常好吃。啊、那个不是羊毛做的。不是一种狗，我们叫种狗。如果你看到这个羊毛，你知道这个羊毛什么变成的衣服吗？怎么变的？很简单，就是这样子。哎呦，直接铺在身上叫。不是这样子。好。That's so sexy, oh my god. Oh my god, 真的很性感，有屁股。哎，开玩笑，有屁股，你看我的屁股干嘛？就是开玩笑，这个羊毛真的可以做很多东西，搞笑。好，来，啊，这个羊毛可以做什么呢？我们都知道。可是剩下就是我们这个羊，现在这个羊。现在我觉得很正常，它的皮肤很白很干净。可是我希望大家来这边，第一个东西就是不要怕这个金羊毛会欺负、会伤害我们的羊。为什么呢？做这些三种的保护工具可以保护它哦。第一种，羊妹妹只要剃完羊毛，皮肤会天然分泌油脂，是绵羊油是第一个保护。所以这个时间非常重要。那现在一定摸摸羊，再摸摸自己身体还有脸蛋，保养的这么年轻帅气，看不出来80岁有没有？就是、有的关系。对，还有一个东西，它的皮肤会变。你看不出来，可是这个是绵羊的特色。过一个礼拜，它的皮肤会变 double， 其实变很厚，就是变2层。对，真的是过一个礼拜。而且第三个还有一个更简单，待会把它放出去，大量的进食补充量，三种方法没有问题的。可是一个问题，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羊？它一直想走了，这是它的感觉。你看得出来为什么它要走吗？它现在很害羞，它脱衣服给你看看，没有很害羞。你说知道什么处理？不要害羞。有什么方法吗？戴一个帽子。喜欢吗？它生气了。他说还是自己的羊毛嘞，还是不爽哈。OK， 各位开玩笑，可是看到这个金羊毛最后你觉得怎么样？各位你看到你跟人说，哎，这个外国人做的那么简单，我可以做吗？
其实各位你们都可以煎羊毛，但是煎羊毛一个困难，什么困难？煎羊毛时间，他的脚为什么这样子？他的前脚，哎，可是我教你什么处理？前脚我一直举起来，下面羊毛剪不到，是举起来怎么办呢？按你个关节，哎，有没有？哦，伸直了，按你个关节，哎，又伸直了哈、哦，这个大腿也是，煎羊毛时间，这个大腿不会伤害，好，按你个关节，哎，伸直了，就是按一个关节就可以了哈、哦。再次给可兰和这只可爱的大白掌声鼓励一下，谢谢各位，谢谢谢谢，记得我是80岁哈、哦，很厉害，很强，一直工作到现在。可是他们一直讲80岁还有一个意思，是啊，不是还想比意思吗？当然不是。是来，现在小朋友听叔叔一句话哦，他好用功读书，办80岁跟剪羊毛那么可怜哦，还不能退休回老家。他的意思是说，没有了，没有，厉害了。你为什么没回去了？为什么呢？为什么？因为我爱台湾。谢谢各位。